旭日哥走了，现在就剩我自己了。Hello， 大家好，我小鱼。我现在呢是位处于云南省的丽江市啊。我们是昨天晚上到的丽江，到丽江的时候天已经黑了。然后呢，丽江这个地方特别特别的不好找停车的地方，就是露营地。我和旭日哥呢就找了这么个地方给你们看看啊。在丽江市的边上找了这么一个临时的停车场，这面有那上面写个临时停车场，然后我们就进来了。这个地方呢没水没电没厕所，但是确实你再往市里面找你也找不着别的地方啊，我们就停在这里了。这个就是周围的环境，天还不算太好啊，昨天晚上下了一宿的雨。这个呢就是昨天晚上我们在丽江的这个停车的地方啊。肯定有很多朋友想知道我接下来是怎样的打算。下面我就给大家说一说吧。我们现在不是已经到丽江了吗？我们最初的打算是从西藏过境到云南，隔离完了之后呢我们边走边玩，然后一直玩到昆明。玩到昆明之后呢我坐飞机回趟北京，再回趟东北老家啊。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我已经有一年半没有见到我妈了，就是种种原因。去年过年回家呢我妈是在北京，然后我们家那儿就口罩问题严重，我妈也从北京没有回家。然后我想进京呢，我们又是边境地区又不让进京，然后好不容易等到能进京了那个我又经过了疫区，就是我开车出来又经过了疫区，就这样阴差阳错的一直没有去得了北京。然后正好趁这次机会呢，我就想着到了云南边走边玩，从昆明坐飞机去北京看看我爸妈，然后再回东北老家看看我奶奶，然后再飞回云南。就是这一段时间差不多我觉着西藏应该就好了，我们然后从云南再回这个西藏。结果走着走的呢计划又发生变化了啊。就是据听说昆明好像也不太安全，而且现在进京呢条件非常苛刻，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到丽江了，我们就改变计划了啊。我们现在的计划就是说我在丽江直接飞北京，把车扔到丽江直接飞北京，在北京待几天，然后再回东北老家待几天，然后在和旭日哥会合。旭日哥呢本来他是那个什么，本来他一开始是就是在云南转等我回来，然后后来他说他也想回家一趟，我们的计划就改变了。旭日哥呢是开着他的车往前走到昆明，旭日哥呢有一个拖挂是扔在昆明好几个月了，他想把这个拖挂拖回威海。这样的话呢就是我回我的老家，他回他的老家，休息够了呢，本来一开始我们俩商量是都回云南集合，后来我一想回啥云南呀，我就从家休息够了之后呢我再坐飞机飞到威海，旭日哥家是威海的嘛，到威海然后我们俩再开着他的车一路高速再回云南，回到云南之后再看情况怎么样。因为我今年的计划，我们俩的计划都是必须得把西藏转完，我的计划呢是西藏和新疆，但是突如其来的这个疫情呢打乱了我们所有人的计划。但是不要紧啊，我们就随着变化而变化嘛。正好趁这段时间大家都回家休息一段，然后大家再一块出来，我们是势必今年要把西藏转了，把山南阿里转完了之后，我是还要打算去新疆的嘛。我到了新疆之后，从新疆出来之后再沿着内蒙古的边境线回老家，我是这样打算的。然后旭哥呢是我们俩是打算把西藏转完之后他再看情况，视情况而定要不要去新疆。我们俩呢现在是这样打算的。还有很多朋友想知道说我走了我的狗怎么办呀，二狗怎么办呀，大家不要担心啊，因为旭哥是一路开着车嘛。我坐飞机回家之后呢我就把二狗给旭日哥，旭日哥帮我带着啊，旭日哥给我带着二狗呢我是最放心的，比我存在宠物店还放心。就算中间有什么突如其来的情况，二狗是始终跟着旭日哥，即使就是我们晚一点会合，二狗跟着旭日哥那也是绝对有保障的。所以说呢就是把狗呢给旭日哥，旭日哥一路拉着他回威海老家，然后到时候我们在威海老家再回合，再回到云南，二狗再回到我的身边，然后我们是这么打算的啊。其实还有很多朋友不理解，
他说你们为什么在西藏不走，嗯，在西藏找一个地方别动弹了，然后为什么要非得到云南，说你看谁谁谁谁，你看人家一直在那待着，然后你说你看人家的那个流量也起来了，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的。我跟大家说啊，其实我们当时最一开始我们的想法也是和当地的居民一样，静默就找一个地方不动了，但是我们是跟当地的这些工作人员沟通之后呢，当地的沟通工作人员就是说他们的防疫政策就是让我们走，还有不理解的还一直在问我这件事情，说那你看人谁谁谁谁也在那个地方，人家怎么就不走呢？我们的情况不一样啊，人家是一直在那个地方，行程卡上只有那一个地方，而我们呢虽然说也是在那个地方，但是我们到那个地方之后呢，我们的行程卡上是有很多地方，人家工作人员看了我们的行程卡上有很多地方，然后人家就跟我说那我们不能让你在这边待，因为我们和当地的居民不一样，像当地的居民也始终就有一个地方的那个行程，而我们有很多地方的行程，我们需要配合人家的防疫政策，就是离开当地往外面走，所以说我们才不断的在往外面走往外面走往外面走啊，我们就是在配合当地的防疫，人家当地的防疫人家工作人员怎么说咱们就怎么配合，而且一路上我也说了啊，虽然说我们是在一路上告诉我们往前走往前走，最后没有办法我们出了西藏，但是一路上的工作人员的服务态度啊，还有各方面都特别好，你看我也给大家拍了啊，管吃管喝，无论说你是在哪儿停住了需要等待呀、还是怎样的啊，都有当地政府当地的防疫工作人员在一路上在引领我们，告诉我们要怎么样做怎么样做，做得非常好，真的这个我不得不给他们竖起大拇指，而且我觉得就是我这一路上我们真不算什么，我们虽然说被一路告诉你往前走到哪到哪等待怎么样的，我们真不算什么，最辛苦的就是工作在前线工作在一线的大白们，这个是真心的，太辛苦了，而且咱说句心里话啊，西藏三年来没有口罩问题，突然之间有了口罩问题，其实我觉着他们做的已经很好了很好了，还有我们到了云南，就是云南的政府顶着各种压力接收了我们从西藏出来的人，真的是太不容易了，太不容易，我在这里没有什么说，只有感谢，真的只有感谢，真的特别感谢他们啊，在这么艰难的条件下为我们提供服务，然后又有这么大的压力下云南政府又接收了我们，真的我没有什么可说的，我只能说感谢，感谢在这个一线工作的这些工作人员们，你们真的辛苦了，太辛苦了。还有我开头说旭日哥走了，他确实是走了，今天早上我一睁眼拿起来手机就看到旭日哥给我发了条信息说我走了，不过大家不要担心啊，旭日哥呢他是去南宁了，旭日哥看好了一台车在南宁，他是去南宁想把那台车买回来然后开到丽江啊，可能两三天以后旭日哥就回来了，所以说大家呢不要担心啊，所以说目前为止在丽江现在就剩我自己了，我在这儿呢也是等待，为什么不着急走，因为去北京有那个北京那个健康宝，我得等到我北京的健康宝变成绿的之后我才能买机票去北京，所以说在丽江呢还需要待个三五天这个样子，这三五天呢哎，就在丽江好好休闲一下吧。说句实话，昨天晚上我和旭日哥说，我说旭日哥，你有没有不适应？他说我有点不适应。你们知道我们为啥不适应吗？就是长时间呢在山里，突然间来到城市里了，真的有点不适应啊。昨天晚上开着车，看到丽江这个车水马龙的这个街道，真的好不适应啊。然后那个什么，这两天呢，我就要在丽江适应适应。旭日哥回来之后呢，我估计我的健康宝呢也就正常了，然后把二狗给旭日哥，我坐飞机去北京，旭日哥呢开车往昆明走，拉着他的拖挂回威海，这个呢就是我们接下来的打算啊，这两天我可能要偷懒了如果断更了家人们别骂我如果断更的话啊，但是如果说在我在休闲的时候发现什么好玩的有意思的我还是会给大家拍的啊、还有就是咱们不都说丽江是艳遇之都吗我想到古镇上去溜达溜达，晚上的时候我去溜达溜达看看我能不能艳遇什么帅哥什么的啊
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啊。希望大家持续的关注我，然后给我的视频点个赞，然后评个论，然后再给我点个关注啊。咱们接下来一定还会有更精彩的事情发生。